大哥，别走这么快呀，还没告诉我哪里蘑菇多呀，一个不小心就把大哥跟丢了。今天的蘑菇不知道到哪里去找，我感觉到它就在前边。大哥果然在树林后面，他还帮我找到了菌子。他告诉我，这一片区域内菌子特别多。果然刚走几步就发现一对双胞胎，胖嘟嘟的小胖子，用手一摸，好有肉感呀！哇，好看起美呀！来超可爱。100米开外就看见了他，又是一个小胖子，看起来胖嘟嘟的，这才是我的梦中情菇，真的让我爱不释手啊！转身抬头一看，哇塞，又有一朵。难道今天又发现了一个超级菌窝？这个也长得好圆润哦，标准的大脚菇。这也太好看了吧！我感觉这朵品质有点好哦，用手摸到之后高兴坏了。它的菌感好粗呀，真漂亮。这个必须好好拍拍，完全绽放的牛肝菌，多拍几下，促进一下子蘑菇的孢子脱落。旁边还有一朵差点漏掉了，快看，2种不同颜色的皮条菌。紫色的皮条菌看起来确实要比黄色的皮条菌好看得多。哇，红绿红菇长得好大个呀，白白嫩嫩的，好肥美。这又是什么菌子呀？一大堆，可惜老衲不认识。不要了，又发现一大窝铜绿红菇，捡不完，根本捡不完，把好的捡走，老的不要。穿过茂密的树林，继续向森林深处进发。这朵有点拔不动的感觉，好大呀！一朵憨泡菌，听说人越憨，捡到的菌子就越大。这是谁说的？我揍他！胖嘟嘟的小胖子来了。这个要是明天来捡就好了。明天来它会长得更大。穿过树林，来到一片沼泽地，用脚踏上去，软绵绵的感觉会掉下去。发现一只小青蛙跳来跳去。我是来捡菌子的，不是来看青蛙的。继续前行。沼泽的对面就是一片茂密的森林，菌子果然多呀，一朵又一朵，真过瘾。这朵好大，又大又肥。山坡上面又是一个小胖子，看起来品质也非常不错。这个也生长得太明显了吧，生怕别人看不见它。快看，草丛中藏着一朵大货，扒开一看，原来不止一朵。这感觉像妈妈保护着孩子一样，一朵完全绽放，一朵还在茁壮成长。小孩带我找到的秘密基地，蘑菇果然多，捡了40斤左右。今天我又冒雨进山捡菌喽，一来就发现一个好东西。这是啥？像不像辣椒呀？它是野生洋荷，听说具有驱蚊虫的作用。看我又发现了啥？剑手青。这朵颜色非常红鲜艳，这种做不熟的话，吃了要见小人人哦。树叶下面似乎有好货呀！耶，南瓜菌，有些地方叫铜绿菌、丛菌，在我们这里叫南瓜菌，它的名字叫南瓜菌。哇，3朵品质不错，收走。看起来是好几胞胎呀！呀，哇，好漂亮的黄丝菌呀！捡到一枚小菇菇剑手青，旁边还有一朵更小的。这朵安逸，大胖子，3朵了。不出所料，第4朵，这朵差点被我一脚踩碎了。剑手青，又是一朵，可惜菌盖被虫咬了几口。这又是啥菌子呀？这是有毒的牛肝菌。这又是啥呀？这种菌子估计不能吃，闹人菌。有认识的朋友给我科普一下，能不能吃呀？菌如其名，看起来像啥呀？像不像一个扫帚呀？扫把菌。快看快看，我发现了啥？悬崖边上好像有上百朵菌子呀！费了9牛2虎之力爬上去看一下。
我的天呀，这也太多了吧，密密麻麻的，上100朵都不止。你看，到处都是菌子，嘿嘿，高兴坏了。虽然这种菌子并不好吃，但是这么多的话，嘿，采起来应该还是挺过瘾的吧，嘿嘿。亚洲小流干菌，味道一般般，但是这里有上100朵呀，今天真是特别高兴。又是剑手青，哇，这品质真好呀！好像还有一朵呀，不远处，这朵看起来也是品质相当不错的哦。这种菌子要谨慎食用哦。又是一朵，这种菌子如果炒的半生不熟的，没炒熟吃呢，要会见小人人的哦。哇，这朵大脚菇才安逸呀！想吃美味牛肝菌的朋友可以私信我哦。这朵品质精品一枚。又是一朵红剑手青，红剑。不出所料，旁边还有一朵。不出所料，应该还有第3朵吧？累死我了，整了接近10分钟，终于发现一个人。啊，见到没有？哦，还是见得多了嘛。红剑、黑剑也见到了，白葱没见到过。看来今天的菌子并不好捡呀，才这点收获。这个又是啥菌子呀？看起来这一片还挺多的，但是感觉也像是闹人菌，建议大家不要误吃呀。这种菌子和这个之前的黄丝菌特别相似，但是仔细一看又不像。有朋友认识吗？可以给小刚科普科普呀，这是啥菌子？不然不吃浪费了多可惜呀！嘿嘿，好多呀，捡捡过瘾吧，一会儿全部扔掉。哇，这个是鸡油菌，这个我认识，这个不是闹人菌，这个可以吃的鸡油菌。今天我又到山上来捡菌子喽，这是一朵黄牛肝。哇，这里有2朵，2朵大胖子，又是2朵，这2朵比刚才那2朵要差得多了。刚刚我听见树林里面有奇怪的叫声，这时候有很多人在说话，不知道看见了什么东西。听听，就是这个声音，仔细一听不对劲呀，赶紧走，不会有什么野兽吧？刚才那个声音不知道是什么动物发出来的，怪吓人的。还是来捡菌子吧。哎，怪吓人的，一个人上山捡菌还是有点吓人呀。有知道这是什么动物吗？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。哇塞，灰褐牛肝菌，不过太小了，好小呀，这些全是小骨朵，你看这么小。我还是比较喜欢捡这个大脚菇，胖嘟嘟的感觉。树叶下面好多虫菌呀。
这是3个双胞胎呀，3个剑手青双胞胎。哇塞，小骨朵，太嫩了。这货感觉身体被掏空了，被虫子咬了个大洞呀。又是2朵黑剑手青。哈哈，我去，3朵呀！一个小地方就能捡3朵。好了，下期再见，马上就捡满1桶了，打道回府。3天前，我在这里藏着1朵黄赖头，现在3天后了，看起来已经长大了。看见没有？这个松毛叶鼓起一坨。我去，咋回事呀？还说它长大了，夭折了，你看，坏了，它自己都烂了，看见没有？这个位置你看，黄赖头坏的。看来这菌子被人发现之后，果然会不长，或许是烂了，你看。还有1朵，这朵的话必须采走，不采走的话，藏在这里它也不会长大的。哎，这个品质爽歪歪了。旁边1点又发现1朵，这朵也必须采走。虽然我不想采它，但是不采走的话，估计它也会烂在里面的。哇塞，胖嘟嘟的一个小胖子，好漂亮呀！你看，又是1朵，太过瘾了。这朵更安逸，躲在这个山洞里面乘凉，特别凉快。这里，咦，这货的根特别长呀。还有一个更安逸，躲在盘丝洞里面，可惜还是被我发现了。青头小菇菇1枚，这货藏得非常隐蔽，只露出一点点来，还是被我发现了。青头小菇菇，哇塞，又是1朵小精品。这朵好压抑呀，在泥土里面都长变形了。我帮它解脱解脱。咦，惨了，这朵才漂亮，大开盘的。哇塞，又是小精品1枚。我的乖乖，又是1朵。哇呀，忙不过来呀。咦，又是1朵，咋这么多呀？我的乖乖，你看这朵也好，被虫吃了1口。哇塞，又发现1朵，藏得非常不是，判断失误。哇，这朵应该是了，爽歪歪了，看。又是1朵精品，2朵，我的乖乖，太爽了！这边还有第3朵，哇塞，第4朵，第5朵，忙不过来了，第6朵，天呀，咋这么多呀？这里的青头菌疯长呀！第7朵，太爽了，扒开树叶还有第8朵，简直叫一个爽啊！手都给我剪软了。第9朵，第10朵。我的乖乖，咋这么多呀？11朵，全是精品。12朵，你看，扒开这些树叶，清洗一个接一个，根本忙不过来呀。树叶下面又藏着1朵，这朵品质有点差，然后这朵就安逸了，精品独朵。
又是一朵骨朵，哇塞，这朵也行，胖嘟嘟的大货，哇，根部好长呀，大开盘呐、哦哟，又是一朵，时间我的忙不过来了，哇塞，又是一朵，天呀，咋这么多呀？2朵小精品，骨朵，又是一朵，直接捡到手软，又是一朵。哇塞，又是一朵！哦，太多了，太多了，说不过来了，不说话了，说不过来，太多了。这样搞下去的话，我的桶马上就装满了，但是菌子还越来越多了。今天要求也不高，就捡1桶就回家了，不要过分的舍取呀，毕竟这是大自然的馈赠呀，你们说对不对呀？嘿嘿。爽歪歪了，今天我又误入进窝了。你看，朵朵都是精品，都是好货呀！哇塞，有2朵，这2朵看起来有点老了，但是不影响口感，吃起来还是一样的味道。想吃野生菌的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哦。
剪完这一朵，我要收工回家了，因为菌子已经太多了，一桶都剪满了，装都装不下了，满载而归，看见没有？上山1个小时就捡到1桶，太过瘾了！哎呀，赶紧回家喽！没想到在回家的中途发生了意外，我的电动车陷在了泥巴里面，这个沟好深呀，电动车打滑上不来，谁来救救我呀？谁来救我？我送菌子给你们吃。这也太尴尬了吧！被困30分钟了。这里有捡不完的牛肝菌，一路上看不完的风景，一路奔波来到的原始森林，找到了我心心念念的童话中的蘑菇，胖嘟嘟的，简直让我爱不释手啊！厚厚的苔藓里面藏着一个小不点，这种明显就是头小，身子大，哈哈，还真不出我所料，就是长这个样子的。这个只露出一个头。不过品质也是蛮好的，大长腿一枚，旁边还有一朵也要收走，看着品质还行，将就点了。今天这个菌子实在太多了，根本捡不完，一朵接一朵，根本忙不过来。早知道这么多菌子，我凌晨3点就来了。你们俩在这里约会吗？非我逮个正着，你们俩也太大胆了，光天化日，朗朗乾坤。也不找个草笼笼藏起来，这下好了，被我一锅端了。跟我回家享福吧，统统一并收走。这种颜色的牛肝菌，一看就不正经，其实它就是有点变异的烤麸鳗。牛肝菌，你大爷的，扔了吧。绿油油的苔藓当中又藏着一朵蘑菇精灵，假青头菌1朵，旁边还有1朵，你别跑呀，跑不脱的。旁边还有，又根本捡不完。在这种童话般的森林捡菌子，心情超级好。怎么全是同类红菇呀？我都不想捡了，到处都是。这个长得好乖呀，这个不老实，必须拍一拍。拍了几下，他还是不老实，一会拿回去给他下油锅。藏得这么隐蔽，还是被山羊发现。这么好的菌子，竟然被他吃了几口。你要吃你就吃干净吧，剩一些渣渣给我，留在这里也可惜了，还是捡走吧，大小也可以喝上一口汤。走着走着，我突然发现森林里面不对劲，对面的树林里面有异响。话音刚落，一头野鸡跳在了木桩上，这绝对是野鸡，不是鸟。欢迎大家收看沉浸式捡菌子。3个小时捡了一大背篓，回家后怎么吃得完哦？赶紧走！有人2天前在山上捡到1斤的黄牛肝菌，当时我很清楚地记得，他就在我眼皮底下发现了这朵菌子，1朵菌子就把筐子装满了。小姐姐很是得意，拿着菌子在我眼前晃来晃去。于是2天后的今天，我到达了案发现场。我决定今天把这里翻个底朝天。他竟然在我眼皮底下发现了这朵菌子，实在太骚皮了。我用2齿钉耙轻轻的一抓，啊哈！看我发现了啥？激动的心情，颤抖的手赶紧动起来。扒开杂草的那一瞬间，乐开了花，好大呀！我发现了1朵极品黄赖头，这也太粗了吧！要是完全绽放该多好！用了超大的力气才拔起来，给我的感觉附近还有，于是我不停地翻找，我用我的爪子不停地在杂草上徘徊寻找。真是老天有眼，又让我发现了1朵大货。这朵看起来品质要比开头那朵好得多，看得我淌口水。黄赖头炒肉老香了。前几天我又在这里留了一手，我藏了1朵菌子在树叶下面，树叶完好无损，应该没有人动过。我去，菌子去哪了？不翼而飞了。
谁把哥的菌子捡了？老实交代，咱俩一人一半。突然我发现这个树枝下面有动静，我靠，你咋跑到这里来了？难道野生菌会跑？还是我前几天把地方记错了？又是一个谜团。不过这朵红葱真的很漂亮，看我在地上发现了什么菌。这是我今年捡到的第一朵青头菌，回去必须开一瓶啤酒庆祝一下。估计再过1个星期，青头菌就会大量出现。看杂草下又藏着一朵，逃不过我的火眼金睛。扒开杂草，我凑近一看，这个也太毒了吧！这才是真正的躺板板菌，吃我一棍！刚走没几步，又有发现，一家3口被活捉。我们当地人叫它马母鸡。这种菌子有点费手，像挖鸡枞一样。我用我硬如毛铁的手，几秒就轻松拿捏3朵马母鸡。发现1朵大脚菇，标准的小胖子，品质不错。你这家伙毫无遮拦，老远就看见你了。听说老的好吃。杂草下又有发现，又是1朵马母鸡。看来今天跟这个品种杠上了。这朵比开头3朵品质都好。刚走到路边，又有发现。没想到这2朵菌子竟然在路边都没人捡。以我60年上山捡菌子的经验，此菌有毒不可食。还是捡起来看一下，到底能不能吃哦。大家恭喜我判断正确，此菌名为辛苦粉包牛肝菌。好了，观众朋友们，下期再见。